海娃，我们再等下去是不行的，还有2个月就要过年了。黄鸡毛啊！广西穷的也不止我们两个人。人家个个过年都是盖着豪车回来，带着老婆回来，我们这样子迟早玩完了。我跟你说，你怕什么喽？我问你，你慌什么喽？慌个鸡腿啊！慌，人家那是人家的事情，跟我们有半毛钱关系吗？我们在家养养猪，过年有一头猪杀的不错了。你整天想老婆，你娶得到老婆吗？干脆我们去广工打工算了。打工？打什么工？还有2个月就过年了，还打什么工？你爹呢？哼，说的好像也对哦。他爹冷了，我衣服都没有。你衣服没有？等一下我去田里面拿一堆稻草来给你做一堆，你晚上就睡那堆稻草就行了。有脑袋，你尊两件，我借一件你都不给。